四十一年前今天，我出生在成都府南河北门大桥边的下河坝街。那个时候，成都府南河的河水还是很清凉的，河里的大鱼、小鱼、妈妈鱼和各种叫不出来名字的鱼多得很。河边长大的娃娃游泳、逮鱼都属于基本技能，所以那个时候家里头从来不缺鱼吃。想吃鱼了，扛起网到河边晃一圈就有了。我最喜欢吃的鱼是一斤左右的红尾巴鲤拐子，也就是鲤鱼，腌点泡海椒，再来点家常豆瓣和泡青菜，起锅的时候撒点葱花，那个味道不摆了。今天是大年三十，祝我自己生日快乐，也祝大家节日愉快，阖家欢乐，年年有余。